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有一个1岁外囡仔和灵母零知识案件引起社会愤慨。行政院长陈建仁是搁再回失礼，看要1个月来修法改善制度。另外，国民党的立委王玉敏想要安排社会安全网的专案报告，引起民进党的质疑，因为王玉敏是日福联盟的党事，有利益回避的问题。不过，王玉敏是表示，伊是已经为党事这个位辞掉啊。 我们都不舍这样的一个孩子的伤亡，那我们也跟家属表达最高的歉意。一回查甫囡仔不幸互灵母虐待死亡，大家拢真悲愤不甘。行政长陈建仁10号搁一摆回失礼，强调中央地方、政府民间一定要共同合作，完全完成制度的检讨。 我们从上中下游来检讨的话，包括出养制度的这个审定，还有收养的保姆或者是机构的选择跟监督，还有访视的这个程序以及访视的频率和访视的内容怎么样改进最后呢就是不幸事件发生的是通报还有开会的情况，很多关键点需要我们大家一起来改进。 陈建仁强调，已经指示卫福部赶紧修正离校宽法，也请政府100亿1个月内完成检讨出收养的制度。只是查某囡仔和儿童转介合格灵母虐待死亡，维权委员会调回王玉敏，想要伫下礼拜安排社会安全网专案报告。不过，和民运动质疑王玉敏成为联合联盟党事，有利益回避的问题。 我想他这个是相关利害当事人来主持这样子的一个议题的讨论那其实真的是蛮有问题的，没有办法做到利益回避所以我也希望王玉敏委员就是从善如流，适可而止。我们这次辞真的很猛的董事了，所以民进党不要再转移焦点。好，下礼拜一大家好好的讨论社会安全网的疏漏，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整顿社会安全网。 王玉敏亲身回应，已经失去日福联盟党事，爱民进党唔通转移焦点，好好整顿社会安全网。国民党党团总调莫君奇是指出，国民党也针对2项事件提出国民党版的修正案，尤其对基铁的虐待囡仔事件，各爱正本清源解决问题，确保立校平安大汉。记者综合报道。